受你滿滿讚許，如何辛苦，如何傷痛累累，你總說未疲累，碰到針鋒相對，總安慰我有時誰，你願陪伴面對，若我特別難過，特別無聊，可以躲到你這裏。哇！多謝你哋啊！多謝你哋陪住我哋一直見到呢一刻，多謝你哋。相信這男人亦能